夫曰道氣殊明，必貫通之有術，神人共處，可感召而無妨，故取象於精微，將達成於明目。夫香者，非雲結算，明德為慶，陽氣升騰，丹定運，元神之火，會風混合，元關外太素之焉，非草木污穢之輿論，乃天地神奇之內格，全香有計，眾後桑陽。